各位好，现在为各位介绍的是伺服器建制与管理。那我们在这门课里面，主要讲的是透过 Linux 来建立一个伺服器，然后提供各式各样的服务。那首先我们要先了解一下什么是伺服器。那在网络上查得到的定义，我们熟知的大概就是以一个这个软硬体，然后形成一个这个提供服务的机器。然后这边呢，它可以管理各式各样的资源，让使用者呢，透过网络的连线，来存取资料。好，那这样子的一个伺服器呢，它的服务非常多，比如说有档案伺服器，这个档案伺服器，或者呢，有资料库伺服器，或者是我们一般比较熟知的网页伺服器。那在这个伺服器上面呢，可以执行许多软体，那就看使用者的需求。那从右边的这个示意图，我们可以看得出来，server 是在这个网路的另一端那它有一个固定 IP。那有了 IP 之后呢，你不管是笔电、桌机或者是手机，透过网路的连线来可以跟这个伺服器呢索取资料。那伺服器在接收到使用者的这个需求之后呢，开始整理资料，然后再把资料透过网路传回去给使用者。好，所以在这边我们知道在伺服器的部分，通常呢，它在硬体方面是具有比较高的计算能力，因为它要提供大量的使用者在同一时间里面的这个需求，所以呢，它的计算能力通常会比较好一点。然后它的这个计算能力呢，是透过网络来这个把资料呢传送给使用者端。所以这个不同的计算能力，它的伺服器又可以分为很多等级，然后有这个工作群组级的伺服器，然后部门级的伺服器，企业级的伺服器。那一般我们在这个机房，各位如果有机会参观机房，你会发现有很多伺服器呢，它是像一个我们称之为1U2U 啦，那它就是一个机柜里面的一片，看起来像是一片啊，跟我们常见的 PC 不太一样，它是像一个比较厚的铁盒子，然后里面放了这个很多电脑硬体，然后它是可以抽换，那像这一种呢，各位有机会的话可以去参考一下，那越高级的当然价格越高，但是它的稳定性也越好。那可是我们一般使用者如果要自己架伺服器的话，其实你可以拿这个 PC 呢就可以运作哈。但是如果你要为公司建立这样的伺服器的话，那设备呢还是要挑好一点。好，那除了这个硬体之外呢，还有软体哈。那作业系统的部分呢，我们一般从小到大用最多的大概就是微软的这个作业系统，但是呢，事实上在伺服器所用的作业系统很多像这个 Unix-like 的这个作业系统，比如说这个 FreeBSD 然后 Linux 这些都是属于 Unix 系列的。那 Unix 是什么呢？它是早期大型系统在使用的。那有人把它的核心精简之后呢，变成 Linux。各位如果说这个对 Linux 有兴趣的话，可以上网爬文一下你大概就可以知道他是欧洲那边的一个年轻学者他自己为了交一个作业所开发出来的一个作业系统。但是它的好处是因为它模组化的形成它的系统核心，所以它是可以按照需求把用不到的这个模组呢把它关闭掉所以它的核心呢也可以大也可以小，就看需求，所以弹性非常高。更重要的是，它不收钱它是一个 open source，所以很多这个小公司，它要开发一些，比如说这个我们叫 VoIP，video 的这个监视器，那它本身就有网页伺服器的这个架构在晶片里面，那它所使用到的核心呢，就是用 Linux 去编写的。好，那等一下呢，我们就会来看到它的这个软体有哪一些啦。软体的部分呢，在作业系统完成之后，它可以装很多服务在上面比如说档案伺服器，file server，或者是呢资料库伺服器，
好，那资料库伺服器又可以提供很多服务了哈。那在我们课堂上所用到的，大概就是使用 MySQL。那 MySQL 在最近的版本呢，它已经改名字了，叫做 MariaDB。除此之外呢，我们可以透过伺服器来建立这个邮件伺服器。哦，那邮件伺服器的前提是要有 DNS server。哦，那往后的课程里面，我们都会讲到这些哦所使用到的这个 server。所以总归来看，我们中间这个大圆圈里面，就是电脑里面可以装的这个作业系统有哪些哈？各位可以看到非常多哦，这个 AIX 啊、HP 的 UX 啊、Ubuntu 啊，哦，然后还有这个是小恶魔，这是什么？这是 FreeBSD， 很多学校所用的这个技中哦，他用的这个 server 哦，用的就是 FreeBSD。哦，那除此之外还有 Mac 的 OS server 哦 ，Mac 哦 ，Apple 它本身也有出这个 server， 然后还有 Solaris， 在这样子的一个作业系统外哦，它所提供的服务有这些哦，比如说 TripleW、网页伺服器、资料库 MariaDB 或 Mail server 哦 ，On Cloud 就是云端硬碟，然后 DNS server 跟 FTP server。那各位如果对于这些提供服务的项目呢不是很清楚，没关系，哦，我们在往后的课程里面就会一一的去提到。好，那 大概我们会朝几个方向来介绍相关的课程，相关的课程内容，包括各位要先熟悉一下 Linux 的指令，然后使用者的管理，还有档案结构，以及对于软体的安装，然后你的资料怎么样打包，然后解压缩。再来就是 CentOS 里面，因为我们这门课的这个练习的这个 OS 呢是以 CentOS 为主，所以我们会特别去讲一下 Secure Linux 的概念。那 Secure Linux 的好处就是说它可以更安全的来保护我们的资料。再来就是防火墙的部分，那防火墙的观念很重要，尤其在维护一个系统的安全的方面呢，它是有很重要的关键功能。然后除此之外，我要介绍一下日志档，以及怎么样去看日志档里面的资料，我看看是不是有一些异常的行为，或者你在安装软体过程出现了问题，那可以从日志档里面找出蛛丝马迹，知道怎么样去解决这样子的问题。好，那接下来呢，各位比较有感的可能就是网页伺服器，那它是跑 HTTP。然后呢，接下来我们会一样是介绍网页伺服器，但是呢是经过加密通道进行资料传输的 HTTPS。然后后面呢，后续接着会讲 FTP server、sandbox server 哦，那名称伺服器、档案伺服器跟网域名管理伺服器，还有邮件伺服器这样。那最后呢，会介绍一下在 Linux 底下怎么样做远端备份哦，这很重要哦。来看一下 Linux 跟 Windows 的差别啦齁。那 Linux 大家都知道它是 Open Source， 所以它不用钱齁，但是你拿它来改之后，你要去引用它齁，告诉人家说你是从 Linux 的哪一个版本改写过来的齁，要去做一些宣告跟声明齁。那微软的部分呢齁，它就是这个 Close Source， 就是你看不到它的程式码齁，所以这个部分呢，它的取用性是比较低一点的，所以你没办法自己去改 Windows 的核心，但是 Linux 是可以的。再来我们看一下哈，这个风格上面哈 ，Linux 的变化花样很多，所以各位如果说有机会自己关一个 Linux 来玩的话，你会发现，它可以换的那种界面啊、页面风格可以非常的多样。那像微软呢，相对是比较受限的齁。那 license 的部分齁， Linux 不用钱齁，它是走这个 GPL license， 所以呢你只要拿它的核心来做修改的时候，要去宣称我要去跟大家公告一下你是从哪一个Linux 的核心版本来做修正修改齁，那就可以去使用它。但是微软是不行的齁，你都要跟他买，这样买它的授权。好，那 command line 就是我们一般讲的文字界面的指令模式啊齁， terminal 的界面齁，那 Linux 是非常方便使用的，微软底下就相对弱很多。
那虽然后期哈 Windows 7 Windows 8还有这个 Windows 10哈，现在是比较普遍的版本，它里面有提供一个 PowerShare 哈。各位如果使用 Linux 之后，你会发现，它其实很多指令就可以把一台伺服器管得很好哈。那图形化界面虽然是 Windows 的强项，可是当你要远端管理它的时候，其实Command Line， 我个人是觉得 Command Line 的这个模式呢是操作伺服器最方便的一种模式哦。再来是 Run Level， 就是当你程式 run 到一半出问题的时候，微软大概就会叫你去找这个系统管理员嘛，然后你就要登出，然后重新开机进入 Level 3，再去使用超级使用者或者 Root 的权限，才能去解决问题。那 Linux 底下你只要这个用 sudo 相关的指令，那你在不同的 level 上一样可以透过 command line 的操作去把这个问题解决掉，所以 Linux 的弹性呢稍微高一些。那可用性的部分呢， Linux 其实是在这个执行复杂的工作的时候呢，它的操作是比较简单的，那 Windows 呢比较麻烦一点，它花比较多的时间来安装，那 Linux 它在安装的时候其实还蛮快的，而且它下指令就是很简单的一个指令就可以安装了，那微软就会比较麻烦。在后勤资源的部分呢， Linux 它有很大的这个相关的讨论社团，所以你可以很容易的在网络上找到相关的这个解决之道以及可用资源，所以它的这个花样非常多，然后弹性也非常大。那微软的话就要看了，因为它某种程度上必须要在微软上面可以执行的软体，那也因为微软在目前以台湾来讲是很多人在使用，所以各位可能会觉得微软比较熟悉，但是它在安装上面它的资源其实不是那么的直接，很多时候呢你还是要动用到微软公司他们所提供的这个付费的授权服务啦，资源服务，所以各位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之间的差异。好，那在更新的部分Linux 基本上因为有一群社群人员在维护，那它的安全性呢相对高一些，那它很频繁的会去针对一些不管是系统漏洞啊或者是 bug 呢，就会去修正它。那微软呢，因为它收费而且树大招风，所以它更容易遭受这个骇客或者是病毒的袭击，因为这个它本身呢就会有一些使用者呢非法的使用者或者是恶意的使用者呢会去破坏它。那在安全性的部分呢， Linux 底下它有很多的这个针对病毒的防范这一块，那它的安全性呢是比较好的，比较不容易被破解，但是并不意味着 Linux 就百分之百安全，没有这样的意思，只是它的难度呢只要你设定的好，你只要没有设定好照样还是很容易被攻破，你只要设定的够好，比如说防火墙有开 Secure Linux有做相对应的设定，那它的安全性呢跟微软比较起来其实它的安全性也是非常好的。好，那在微软底下呢因为刚刚提过它就是这个树大招风，然后就很多人会去想要捉弄它这样。好，那这个来看一下 Linux， 一样是 Linux 系列的两个版本目前来讲使用最多的是 Ubuntu， 那 Ubuntu 的部分它是来自 Debian 系列，那它的好处是方便使用，而且它的花样很多。那 CentOS 呢，它花样没有像 Ubuntu 那么多那它所使用的这个站台数呢以网页来看的话，网页伺服器来看的话，目前是以这个 Ubuntu 的安装数最多所以在这样的情况底下，目前是 Ubuntu 使用的比较多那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得出它的安全性的部分有一些比较了那在各项评比市占率上面这个 Top100K 这个部分呢，就是
在知名的网站里面，哦，使用率，哦，一样是 Ubuntu 占比较多数了，哦，因为方便上手，所以就很多人去使用它，哦，那这是另外一个从类别的角度来看，的一些差别。那一样呢是在这个Ubuntu 呢胜出，哦，那这是全球各个国家使用 Ubuntu 跟 CentOS 的差别。其实我们从这边可以看出来，哦，日本人最喜欢使用 CentOS，哦，那香港、日本、香港、台湾也是有一定的使用量，哦，大概都是这个我们这边，哦，用 CentOS 的比较多。好，那各位可以看这边比较了，哦，其实 Ubuntu 呢方便好用，而且容易安装，那使用的也多，参考资源也就多。那我们看 Security 这一栏，哦，Ubuntu 的 Security 不错，但是呢你要做很多额外的设定，加防火墙加相关的设定呢，才能够达到一定的安全度，哦，所以一个初阶使用者来讲，你要把安全性算到设定到很好，其实要花很多功夫。那 CentOS 的部分呢，它一开始就本身有 Secure Linux 的防护。好，那除此之外呢，你会发现，其实它的这个 stability 就是它的稳定性来讲， Ubuntu 本身不错了，但是 CentOS 的稳定性更高。所以如果你以企业来讲，它想要让自己企业的这个伺服器是稳定的，哦，是安全的，哦，不容易这个 crash 掉的，哦，CentOS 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以上是针对一些我们这个伺服器的一些简单的介绍，提供给各位参考。